大家好，我是张欣仁医师。今天我们要来聊聊打呼和呼吸中止症的一些内容。所谓打呼的话，就是上呼吸道因为摄取氧气的效率不足，所以从鼻子呼吸改成用张嘴呼吸，会发出一种鼾声这样子。这样的情况常常会让人的睡眠的效率变差，或者是让人觉得精神越来越不济。年纪越来越大，我们的组织都松弛之后呢，或者是说我们的神经肌肉张力不足的时候，那打呼就会越来越严重。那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，它是有一个严格的医学上的定义，也就是说，当我们在睡眠的时候，我们的呼吸有终止10秒以上，然后每个小时都有固定的次数来做不同的严重程度的分类，这样子。所以打呼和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原则上这两个是一条线的两端。当你开始打呼的时候，你极有可能在某一天就演变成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那睡眠呼吸中止症会造成我们一些心血管和脑血管的疾病。原则上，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是一条线的两端。那我们治疗的目标呢？第一个要先定义清楚，想要打呼的声音和打呼的频率都下降的趋势。那另外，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治疗方针呢，就是希望我们能够提升血氧的浓度，并且减少睡眠呼吸中止的次数，以提升一个健康的品质。那治疗方法有非常的多种，我们通常会先做一些疾病严重程度的分级，分成轻、中、重度。比较轻程度的话，我们可能会建议病人改善睡眠的一个方式，比如说尽量不要熬夜啊，或是过一个压力太大的生活，或是抽烟喝酒等等，然后记得要减重。那如果在一些辅助的方法，就是说垫高枕头睡或者是侧睡。那如果是跟一些中枢神经疾病有关的话，可能就是要去就医或是服药。那如果是一些周边的阻塞性的一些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可能是像说肺部堵住啊，或者是口咽口腔的器官结构导致摄取氧的一个效能不足的话，那就必须做一些这些器官结构组织的一些微调整，这样子。有的人会寻求一些止鼾的一些支架啊、鼻罩啊、面罩啊、牙套啊，是在我们市面上都蛮常见的。但是到底哪一种的方式是最适合自己的，可能还是要寻求就是专门的医师去做咨询这样子。另外，打呼的手术也有百百种。从最常听到的就是一些像是血雍垂的软腭成型手术，然后扁桃腺那些都切除再缝合，或者是说舌根切除手术，这些手术都有可能会改善，但也有可能会复发。那到底哪一种比较适合自己呢？我们会建议您还是要寻求医师的专业的咨询与协助这样子。那记得就是帮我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